厚片炸猪排的做法。《舌尖二》里提到料上海的炸猪排，安娜去上海时也有吃到，蘸上辣酱油非常好吃。安娜家常做的是厚片猪排，虽然炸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点，但是绝对的外酥里嫩，肉汁也很丰富呢。外脊600克，面粉半小碗，蛋两只，面包糠一小碗，油适量，盐适量，黑胡椒碎适量。一因为是做厚片猪排，所以要切 1.5 公分厚的大片，可以用刀背拍得松一点。二因为是做厚片猪排，所以要切 1.5 公分厚的大片，可以用刀背拍得松一点。三撒上盐和胡椒静置，这些可以上班之前做好，回来下锅炸就好料。四把淀粉、鸡蛋、面包糠放到分别的碗中。五肉片依次粘上淀粉、鸡蛋、面包糠。六肉片依次粘上淀粉、鸡蛋、面包糠。七肉片依次粘上淀粉、鸡蛋、面包糠。八油烧热后下入猪排，小火慢慢炸至金黄。九出锅啦，色泽很均匀，也很酥脆，可以搭配喜欢的蘸酱。我喜欢猪排酱，也可以搭配番茄酱、甜辣酱。